大家好，恰逢周末，我们一起去森林公园寻宝吧。刚到这里呢，就看到了满地成熟的板栗落在了地上。大家选择直接导航贵阳市森林公园北门。到达北门之后呢，我们看到这个路口，然后往里面直走。按照视频的提示，我们一直往上面走，走大概15到20分钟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到了一个亭子。在亭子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根横着的栏杆把路口挡住了。然后呢，我们顺着栏杆继续往里面走，大概走15分钟左右呢，我们就可以到达打板栗的地方了。从北门的门口到目的地大概有30分钟左右的路程，建议大家穿运动鞋。这几天呢，成熟的板栗都已经掉在地上了，大家戴上手套，直接把壳去掉即可。由于最近去摘的人比较多，建议大家早点过去。一方面呢是捡的人比较少，同时呢光线也比较好。在这里呢提醒大家一定要戴上一双手套，因为这个板栗扎起人来真的太疼了。另外呢，由于板栗都掉在山上，大家去采摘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。